来，不，帮我跳下一张图卡。上公，都在讲哦，国民党是不是勇敢一点讲说我们是不是挺作弊好了？当然不会这么讲。好了，这个我们今天竞检的大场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俊宏哥这个到底在办什么案子哈？标题叫做"三光对话记录涉串灭证，检拟抗告黄吕锦如案情恐大逆转"。北院裁定黄吕锦如可以无保请回，但是检方到底提抗告了没？好像到目前为止还没，对不对？好，但是呢，今天呢，这个《镜周刊》呢掌握了非常多当时呢整个在侦讯的一些内幕吼。好，我们先来看黄吕锦如在侦讯的时候，他怎么说呢？他说："哎呀，国民党这些青年军很热情啊，动作快，效率又高，没多久就完成了罢绿的联署，所以我对细节并不知情，我也没有下令要求党工提供名册给青年军来抄写。"好。但是呢，他的左右手不是被收押了吗？一个叫姚富文，一个叫初文清。他的姚富文跟初文清也是哦，全部甩给青年军哦。他怎么说？我们市党部只是协助收件呐，联署资料都是青年军送上来的，他们无法查验真伪，只有帮忙按照邻里装订成册。但是第一。周刊说黄吕锦如的部分，他说黄吕锦如虽然没有删手机对话，不过从今年初到上个月，姚富文就是被收押的姚富文跟他的手机对话记录是全部删除的哦，记得哦。如果没有鬼，到底为什么要删对话记录？好，此外初文清也恰好删掉这几个月的手机对话，所以三个人是否有联手勾串灭证，这是一部分。第二个部分是检方也查出了这个所谓的姚富文在他桌上的行事历上的上面呢写了下载2个字，然后大家就说下载2个字是干嘛的？原来国民党呢是有把党员资料都存放在云端的然后呢就是你要把它下载下来，然后打入这个账号密码之后你才可以打开。然后就问这个姚富文说："那你为什么要写下载这2个字？是不是你去云端下载了党员的名册？"结果姚富文说："哎呦，我本来想下载啦，但后来没有下载。但这方面检调将检视电磁记录，还原真相。"但上公，你是不是又掌握了黄吕锦如还有另外一个大料，叫做什么？你不公平！你为什么在别人节目讲？讲什么？讲什么？罢免时程表。好，那个是黄吕锦如办公桌搜出来的嘛？对啊。然后你回问说动作效率很高。其实市党部里面有人告诉1月22号就告诉别人说一阶联署过了嘛。对。那我不晓得这个是通电话呢，还是赖里面，如果是用赖写的话，那就会留下记录嘛。那我很清楚，就是不是面对面谈的啦，手机对手机的沟通。那至于是通电话还是赖，我就不是很清楚啦。你要躲在，但我很确定是1月22号。你躲在黄吕锦如的衣柜里呢？没有。阿嬷的衣柜没有。干妈的衣柜。那你怎么会知道？你管我？对啊。确定1月22号。确定1月22号了。那你说，罢团是自主，那为什么市党部这么敢肯定，跟人家说1月22号一届就过了？怎么会有这个事？好，这第一个。第二个，最有趣的是曾板川是1区党部的执行长，1区党部负责什么？吴思瑶的选区。对。那5区的信庄的执行长。五区党部就负责中正万华，请问你这2区错误率谁比较高？谁比较高？中正万华的死亡联署谁比较多？是不是也是中正万华？对呀，但是呢，1区党部执行长被声押，虽然最后无保请回了，对。那5区的执行长证人问完就走了。哎呦，谁的错误率比较高？为什么1区是检方要声押？
5区证人问完就走了。对，为什么这个 bug 在哪里 ？bug 在哪里哦？bug 在哪里哦？就是不是该被通知该去的聚会没有去呢，还是怎么样？我就不知道了啊。我就不知道了哈。然后到底是什么时候约？是不是约在26号？因为27号是放假嘛，连假的第一天。是不是约26号？我就不得而知了啊。有一说，26号有一场市党部在约的事情嘛，哈。那你说啊，到底在干什么？你说检方当然会去厘清这些事情嘛。对。当然你说删不删手机，哎，没什么意义啦，被扣了就可以还原啦。依据。但是他们是不是以为这样可以制造什么断点？依据。国民党台北市议会党团书记长李明贤的说法，说党部很多党工的手机都被收走了。不是被告的手机才能扣哦。检方如果认为证人或是什么的手机里面有可以视为证据或是什么的，他一样是可以扣哦。OK。所以你里面扣了手机，他就可以交叉比对。对。你里面的内容还原以后，你里面的内容，所以删手机也没什么用啊。因为科技办案就是会帮你还原嘛。对。会帮你还原嘛。第二个。检方也有收到书面的党员手册嘛，党员册子嘛，在比对嘛，那你看一下，就是说重复性很高。第一个笔迹鉴定嘛，对。第二个你跟党员名册的重复性高不高嘛？87%很像。然后签名会签错。自己签名基本上不可能签错，除非一件事，你要让该文件失效，你才会故意签错嘛。那如果是你真正要去罢免联署，你干嘛还要搞错，然后让这一份罢免联署失效？那你不要去就好了嘛。一定是民进党派去卧底的。对，他们就这样讲。好吧，那大家要去解释嘛。好，你说特定档案下载。其实这个东西就是电池记录可以查得到嘛，你有下载没下载很清楚，你下载的是什么嘛，它很清楚嘛。因为党员名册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到云端去抓哦。姚富文干脆承认我要下载的是什么片，这样好了。不，他不行哦，他不行去抓哦，他没办法，就是说你没有授权，你是没办法去抓党员名册的哦，党员名册是被控管的哦。那。党员名册第一个，党部主委有啦，党部主委可以上去啦。那当然，我党部主委里面可不可以交给其他人权限，叫他直接去下载，也都可以嘛。所以里面为什么姚富文跟朱文清的会被羁押嘛？第一个跟前面6个还有其他被约的供词不一嘛。第二个，你手机删得太干净嘛，删得太干净就有灭证的可能嘛。但其实我讲一句最白一点的话，其实3月20号台南市党部被搜索之后，前面被交保的人啊，不是这一波，更上一波那个青年军呢，不是北市青年军呢。其实，在台南市党部被收完了以后，有2名被羁押嘛。其实他们私底下跟朋友就说了，下一个就是我们的了。好，下一个就会办我们了。那我请问一下，如果你有这种预知，你有这种觉得会办到你的话，串供早就串了，怎么会等到4月才串呢？不是吗？对。那党部被搜索，台南市党部被搜索的过程当中，难道台北市党部不知道说也有可能吗？对啊。对啊。Hello，大
大家好，我是安琪，镜新闻 YouTube 最新访谈节目《有话进来讲》，等你进来讲，每周一到周五中午12点半到1点半，欢迎大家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